我要奶茶，还有我就问一句 ，Yeah， 我再说一次，我真的很想，我就问一句。Live， 点点点 Live， 迷迭，我们 Live 唱给你听，唱给你听。不看我，以前你都定睛看我，现在已经少很多。你在看哪里？我就坐在你面前而已。你在看哪里？看哪里 ？Oh baby， 看着手机正开心，我就问一句，爱不爱吗？你就坦然回答，别再逃避我。我就问一句，爱不爱呢？你就坦然回答，别再逃避我。哦哦，我们不是说好的吗？甜蜜度过每一分钟，现在已经难以实现。我们这样坚持下去吗？我就问一句，爱不爱吗？你就坦然回答，别再逃避我。我就问一句，爱不爱呢？你就坦然回答，别再逃避我。哦哦，我就问一句，你现在还紧张吗？还是有一些。为什么？是今天是三位第一次电台的访问吗？应该不是吧？好像已经有上过郭轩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一次其实，哎，对对对对，对对对，因为麦跟郭轩这一次，我们可以说是全力护航这个够力原创这个活动。我们就希望说，可以让更多的朋友，应该说是年轻一辈哦，对音乐呢，就是有一些想法的朋友，都可以呢来，认识一下有这么一个平台。那如果说你自己本身又是在校学生的话，就是在念书啊。然后又有一些创作的作品想要发表，可是不知道说啊用什么的管道去让大家听到自己的作品，其实也可以透过够力原创。就这一次一般像我们可能就会想想说，你们自己有做音乐的应该都知道，在家会录录 demo， 唱唱歌，哼哼歌，写写一些，把那个词曲记录下来。但是真正要把它发表出来，其实要经过很多的一些 step， 就是编曲，像我们刚刚说到的，就经过编曲之后，从那个歌曲从 A 就会变成了 BCD， 甚至到 Z 就不一样的感觉。所以自己会不会就是接下来想要尝试更多的什么类型的曲风？我吗？我自己写比较多类型的歌曲啦，可是我没有说自己去唱的。也许我的声线也比较适合可爱型的。想要继续挑战就是这一类型。如果要唱的话，应该是会比较倾向于可爱。当然我自己也会 rap 那样子啊，也会写一些 rap。对对对，我自己在 YouTube 上面也有自己发行过，饶舌的单曲这样子。一首我们就让慈恩来唱唱好了。你今天准备了什么歌？是梁静茹的《宁夏》，来吧，耶、宁静的夏天，天空中繁星点点，心里头有些思念，思念着你的脸。我可以假装看不见，也可以偷偷的想念，直到让我摸到你那温暖。每次听这首歌，我都会想象自己就是你知道，就躺在草地，然后看着星空，然后听着那个虫鸣鸟叫声，那种
就是那种感觉，就很 relax 的一首歌曲。哎，确实你的声音就这样，稍微这种甜甜的歌很适合。对，那你会不会就是有想要再挑战一下？就是你自己，觉得，你觉得哪一类的曲风不适合你？我觉得摇滚不适合我。那要不要挑战摇滚？不过还是可以啊，好像那种 EDM 可以去试一下。我觉得，因为你看像我们看到那个，对啊，他就是唱民谣，但是他就在跟这个 Chris 的一个合作，就有一个新的突破。我觉得其实也 Why not 尝试一下？对对对，什么东西尝试？大家要向他学习，对，掌声鼓励鼓励的 ，OK。特别，你们其实今天的两个女生的声音都很怎么讲，就是很妙，我觉得很特别。我近期用的超多的形容词就是妙。我在接触了够力原创之后，我以为我会一直讲够力，但是结果我一直讲妙，因为我会发现很多就是自己意想不到的声音，意想不到的曲风曲姿，透过这个 project 听到。就这一次就是五首学生作品，然后五首是创作人的作品，然后我觉得每一首都是有惊喜的。你就听到的时候觉得哇好厉害哦。那创作人我们本来可能都有接触到稍微他们的一些歌曲，或是私底下也认识的一些朋友啊，对于学生作品来说，我真的觉得哦，那个当一首歌就被完成，完成度这么高，然后就觉得哇还是有一些疑问了。但现在还年轻，大家就真的是拼一拼，然后像我刚刚说的，就经历了这个疫情，大家都觉得说，就不只是朝九晚五才是一个正所谓的就稳定的工作，对，所有的都有一些你知道新的尝试，新的一些机会出现的，好啦，那我们今天有三位来到现场就聊聊天，谈谈唱唱这样子的，非常的开心，然后也记得大家可以去到够力原创的这个平台，不管是 social media 啦，就 FBI 我要奶茶，还有我就问一句。Yeah. 我再说一次，我真的很喜欢，我就问一句。谢谢啊，我也很喜欢奶茶。好啦，谢谢三位，谢谢我们的 Kim 老师，谢谢。Hey， 你的眼神里住了谁？都不看我。以前你都定睛看我，现在已经少很多。